剪子的叉叉声既能招揽客人，也可以敲出儿时的美好回忆。勺子的敲击声既能馋得你直咽口水，也能让你品尝美食。刀子碰锤子，既要敲出力道，更要使出功夫。正月十五，一场传统的庙会上，让我们听听有哪些有趣的声音。敬请收看本期乡土，来自越秀的声音。您好，观众朋友，欢迎收看乡土。说到广州，我们的脑海里都是繁华大都市的印象，中国的南大门。但是想要发现一些有着浓厚地域文化的东西呢，我们就得拨开繁华，深入到广州的中心老城，它的越秀区看一看。那您别说，到了那儿啊，还真是有所发现。我们的摄制组在越秀区的一些非常热闹的老街区啊，经常会听到一种奇怪的声音。这个声音像是敲打铁器的声音，但是呢，看一看周围的环境，觉得不可能还有过去的铁匠铺。而这个奇怪的声音越响，周围聚集的人就越多。到底这是什么声音？我们在越秀区又都发现了哪些有趣的东西呢？每天越秀区的这条老街都会随着一阵阵金属式的敲击声开始新的一天，当地的人们也伴随着这个声音开始了一天的忙碌。他叫霍信平，今年50岁，和大多数广州人一样，他们都是从小听着这个声音长大的。那个就是我们传统的小吃，就是人家看到听到那个声音，就是知道是吃牛杂的。牛杂在广州人心中的地位，就像是北京人深爱的豆汁儿、陕西人离不开的凉皮儿一样，是最让他们觉得亲切和熟悉的家乡小吃。而对这种小吃的喜爱，不单单是它亲民的价格和可口的味道，更多的是承载着许多人对儿时记忆的追溯。没事干了，很久没吃过了，试试看见那么热闹，不是多热闹，大家喜欢吃牛杂。那时候可能吃的东西少吧，现在吃的东西多了，嗯，所以呢，小时候是觉得有一碗牛杂吃是很幸福的事，很开心了啊，嗯，很开心。霍庆平10多岁的时候就开始跟着父亲卖牛杂，父亲年轻时曾是一家牛杂店帮工，后来自己创业开了一家牛杂店。因为父亲的小名叫苏虾，普通话就是小孩的意思，所以这家牛杂店就在当时被起名为苏记牛杂。如今苏记牛杂已经有70年的历史了，这70年他们一直努力地保持着同一种味道。我接手都有24、5年了，很多熟客都认同我这个味道，所以我都没有变化。20多年前，作为家里的老幺，霍大姐继承了这家牛杂店，做起了牛杂大王。这里的牛杂原料都是即食即用，牛杂必须是文火慢炖，不放任何香料和调味剂，既保证健康，又保持了原汁原味。吃上一口，牛杂的味道香脆，酱汁浓厚，而这当中的玄机就在苏记牛杂秘不外传的秘方当中。牛杂店从不需要店员的叫卖声来吸引客人，剪刀剪牛杂的摩擦声和剪子把儿相互的敲击声就是最有效的叫卖。看着热气腾腾的各式牛杂和配菜，在听着这熟悉的声音，使得很多从这里经过的人都会停留品尝一下这10元一碗的牛杂。如今苏记牛杂在广州已经有5家分店，一家这样的小店一天要用400-500斤的原料，卖出上千碗的牛杂。霍大姐很少担心会没人来吃牛杂，因为她相信牛杂的味道早已深入到广州人心里的最深处，无论是老人还是孩子，一代代人都不会舍得这个老味道。更让她觉得安慰的是，儿子渐渐成为了一名合格的准接班人。
我们那个牛杂，我都想继续传承下去，就是把那个味道保存，一直做下去。剪子的叉叉声既能招揽客人，也可以敲出儿时的美好回忆。勺子的敲击声既能馋得你直咽口水，也能让你品尝美食。刀子碰锤子，既要敲出力道，更要使出功夫。正月十五，一场传统的庙会上，让我们听听有哪些有趣的声音。敬请收看本期乡土，来自越秀的声音。拍摄当天正值农历正月十五，越秀区举办了隆重又热闹的广府庙会，这可以说是一年当中最受广州市民喜爱的活动。在这一天，人们会在隆重的祈福中请出城隍庙里的城隍爷进行巡游，祈求着城隍爷赐福给家人带来平安。市民们抢着摸醒狮队的狮头，一沾狮子的旺气，希望来年生生猛猛。上百名的巡游队伍吸引了上万市民聚集于此，这样的场景也成为每年广州庙会的重头戏。参加庙会不外乎吃、逛、看、玩这几项，而头一项这个吃是最不可缺少也是最重要的一项。有人说广东人有着全中国最挑剔的舌头，无论是做菜的广东人，还是品尝食物的广东人，食物的色香味形，还有食物本身的营养价值，都需要包含其中。这也是为何有人会说广东人是最会吃也是最挑剔的食客。与其他地方的庙会不同，广府庙会的小吃摊都可以说是出自名门，几乎每个摊位都是在广州地界上有名的酒楼。这样的选择，一是保证食品安全，二也是满足广东人这挑剔的舌头。这几天对阿娥来说是异常的忙碌，因为嗓子上的一块息肉和多日来的劳累，让她现在已经说不出话来。阿娥的盲工丸店距离苏记牛杂只有不足百米的距离，只不过这个店面是因为参加庙会而临时搭建的。今天是庙会的第二天，小吃店里的生意非常的好，光是昨天阿娥就卖出3000多碗的盲工丸，用了近400斤猪肉。今天又恰逢周末，阿娥估算着这一天他们可以卖出将近5000碗的盲工丸。说起阿娥的盲工丸，其实制法很简单，3种食材猪肉、鸡肉、鱼肉混合一起，经过严格的比例搭配，手工捏制而成，配上专属盲工丸的汤料，至此12元一碗的盲工丸就可品尝了。当初起这个名字的时候啊，就挺费力的。你说它猪肉丸子不是，鱼肉丸子也不是，那么要起一个好的名字让它传承下去啊，是一件困难的事情。我呢请了很多行家，我为了让它啊保持真的是有一定水准的话呢，我呢叫这些行家，我说你不要看这个丸子，我给几种不同的丸子你吃，哪个是最好的啊，你就挑出来。他们每一个人吃的时候啊，都是把这个盲工丸呢放在这边的，请教他们请什么名字好，他们闭上眼睛都好吃，要么你就叫盲工丸吧。我老婆呢，她的先祖啊做厨艺啊也是挺好的啊，在很早她的曾祖父啊已经是承茂工了，就打这个肉丸子打得很好。阿娥在祖传秘方的基础上，将单一的猪肉丸加入了鸡肉和鱼肉，增加了肉丸的鲜度，同时她还研制了一种加入了芝士的盲工丸，深受年轻人的喜爱，这让人们在品尝中又增添了一种趣味。就这样，
阿红成为第一个品尝者，也是很权威的品尝者。之所以这样说，是因为阿娥和丈夫阿红十多岁还是学徒的时候，就相识于新中国第一家五星级酒店的厨房。后来两人在二十多岁的时候都已相继成为行政总厨，成为粤菜发展中非常优秀的两位中流砥柱。不过两人对高级菜肴并不十分钟情，却特别偏好接地气儿的民间小吃。我们的师傅啊，同一个师傅的，在我入行的时候啊，我师傅啊曾经跟我说，他说美味的东西啊在于坚持，在于它的本土化，它是一种延续。所以呢，我觉得现在很多大的酒楼它的美味啊都是比较世界化，我们说无国界，但是要传承这种文化的时候啊，我们要坚持一点东西。坚持什么？就坚持它的本土，它的原生态。食在广州，相信很多人都会认同这句话。不光是广州美食的琳琅满目、目不暇接，也因为它的精致和可口，引得无数食客趋之若鹜。除了芒果丸，阿娥在此次庙会也带来了另一种美味的甜品——鲜橙蒸蛋。选取的橙子个儿大浑圆，橙肉榨汁与水、鸡蛋、白糖经过精细的比例相调和，再蒸十分钟左右即可出锅。这样的甜点既有橙子的香气，又有鸡蛋的爽滑，这也是经过很多个夜晚的努力才研制成功。阿娥小吃摊叫卖声与牛杂店不同，每隔几分钟，阿娥的伙计们都会和食客一起倒计时，最后在大勺与锅盖的敲击声中，热汤翻滚的丸子出锅。每到这时，也是食客聚集最多的时候。剪子的叉叉声既能招揽客人，也可以敲出儿时的美好回忆。勺子的敲击声既能馋得你直咽口水，也能让你品尝美食。刀子碰锤子，既要敲出力道，更要使出功夫。正月十五，一场传统的庙会上，让我们听听有哪些有趣的声音。敬请收看本期乡土，来自越秀的声音。庙会对于中国老百姓来说，是全家人集体出游的好去处，也是民间工艺家们展示自己的好机会。每一年广府庙会，组委会都会将一批广州当地的民间艺术家聚集在一条街上，借此宣传和发扬广州的传统文化。57岁的朱耀龙就是这批艺术家中的一位。每逢这时，朱师傅都会找出最好的中式大褂和各地收藏来的古玉作为配饰，精心地装扮自己。借着这样的活动，他要向广州市民展示自己的老手艺。距离阿娥小吃摊儿仅有两条街的路边上，刻刀与锤子相互碰撞的声音吸引了不少路人前来围观。如今像朱耀龙这样的刻匾人已经不多了，机器的快捷与方便已经取代了费时费力的手工刻匾。这几天广州的天气异常的阴冷，可是不足五分钟，朱师傅已经是满头大汗。我说这好长时间都已经看不到有人还刻匾了，现在都是机器来刻。因为像现在都这个工艺革命100多年以后呢，我们社会呢因为受这个传统的教育不多，而且呢追求这个市场的这个价值观不高，要人家都不认识这个是一种艺术，所以我们呢。我们60雕刻到现在已经57了，跳了50年，所以我想呢，敲得动吗？敲得动，你看我这个神武多么威风，
我看您这动作还挺有意思的。因为我们是用挑扁了就用腰力。腰力、啊。用腰力。我还以为腿底的力。只要用完劲就可以了、啊。对，腰力。哦，还得用腰力。对，如果用手力呢，惨了。这样打呢，打就辛苦的打不了。还、有我们用腰力。哦，一人武术一样，功夫一样的，都会很硬的这个木头。雕刻这个扁子还得学点武功啊。武术呢，它是整个身体要摇圆，所以呢，跳床呢就是这样跳了，这样跳了。哦，说你看我刚才看您这刚才那个汗可没少出啊，今天挺冷的。然后还出这么多汗。因为今天一个高兴，因为我们中国民间艺术呢。显得我们中国这个雕刻的艺术是有威风，是这样挑的，所以我们用心用力了，这不要汗了。这样的匾也被称为匾额，一般挂在门楣与檐顶之间，或于大厅门堂或亭台水榭。匾额源于何时尚无准确的历史记载，研究者认为匾额起步于两汉时期，发展于唐代，兴盛于明清。而刻匾人最早多是木匠出身，也有雕刻家或篆刻家从事刻匾的工作。朱耀龙是广东少有的依然坚持手工刻匾的人。木头我看还挺硬的、很硬很硬，这是那个这个是中巴西那边的木头，巴西的一种木头，对对，很硬。我觉得这个好硬啊。对，好硬。所以弄起来很累。对，而且呢，这个字大，这个字大，它得用的力很大力的。如果好像小字呢，那么就很轻轻力就可以了。如果大力就用手力，不大就用腰力打过去了。你看我的锤子，你看我的这个铁锤，哇，打的这个样子，你看铁锤，那是铁的吧？您看朱老师这个铁锤，这个红皮的。铁锤现在已经变成凹进去了，这一块匾得耗费多长时间？其实呢，我们大家挑这个匾出来，两个小时就可以打了。两个小时。但是一般人打呢，大家要一个星期左右吧，二十天左右才挑出来。朱耀龙精通武术、书法、篆刻，书法偏好写大字，与刻匾一样，他认为这可以将武术融于其中，既强身健体，又使字里蕴含一种刚性的美感。6岁时，朱耀龙跟父亲开始学习篆刻，这也是全家人主要的收入来源。17岁时，他离开家人来到广州开始摆地摊，靠着祖传的手艺为生。刚刚改革开放。来开放呢，出来没工作干，后来到马路上走呢，原来发现呢很多人摆摊子，所以我呢就觉得有这本技术嘛，我就试一下，所以第一天一开刀呢，出了19个印章，很高兴，因为单位呢，那个出生水的时候呢，一定要盖印章的，签名都不行，因为印章在我们中国那几千年都用印章代表自己的身份，因为有很多人都没有文化的，因为你签名他签不到，所以就盖章。那个时候我们刻一个章呢，1块钱一个，你所料的。那呢，第一天摆摊几天就很多人看。那么我们呢，一天呢就刻了10几个。为了能让自己的篆刻越来越好，朱耀龙四处拜师研习书法、刻匾、学习历史、碑文和佛学。除此之外，他还练就了一门绝技。刚才朱老师啊，跟我开了个玩笑，我听起来我就觉得特别纳闷。他跟我说，你看能看清我手上那个东西吗？朱老师，您说这是印章啊？太能忽悠我了，这您看出来这是印章了吗？我感觉一小心就能掉到我的指甲里面。铁器是0.6mm，就是在牙签的顶上尖的平面，就比牙签还细，非常细。它尖端那个地方，尖端的地方平面跳了4个字，哇！龙机传人，对于他来说呢，他已经太大了。这都算大了，对，算大了，已经算大了。您不是忽悠我的吧？不是，不会骗我吧？因为呢，因为印章呢，它是代表中国这个很传统、高深、正直的文化，所以刻印章来代表它。因为印章呢，它可以作为权威啊，作为印鉴银行开账户不需要印章嘛，是吧？所以印章呢，是一个很重要的文化，所以我们就刻印章为雕。对。那我它盖上印章的效果，我盖给你看看。能盖出来吗？能盖出来。哎呀呀，我感觉瞬间这个就要掉了。我给您拿着这个。这咱们是不是得拿放大镜啊？目前，朱耀龙已经是全国100位杰出微雕艺术家中的一位，也是当地著名的书法家、篆刻家。
朱老师啊，不光是身怀绝技，身上多才多艺会很多，而且我们朱老师身上宝贝也特别多。您看啊，看看看，这个我已经看了好久了，您看看。哇，您看，您比我这个女孩子身上的首饰还多，这是什么东西啊？这是汉朝的手镯子。汉朝，哇，很重哎。是啊。这是什么材质的呀？哎，这是玉的。玉，古玉的。对，古玉的。哇，很重哎，这个能有个。这因为我们搞雕刻的呢，又研究古人雕刻，所以我们也受到很多古艺啊，这样，它里面都有雕刻。研究雕刻，就研究了这个古人。啊，要么每个时代的雕刻的风格都不同了。这个是什么呀？这个是金木厂，这个时候，你这个是那个现在那个马奴，红色的马奴，不是马奴，广东人喜欢。南红玛瑙是吧？对对。是南红玛瑙吗？对，像南方喜欢红色。它有白色的。你这身上会不会还藏着宝贝？有点东西。有点东西，露出来看一看。看看看看啊！看看我们西周的这个玉雕，从西汉的。哇，你每天带这么多宝贝出来？哎呀，我真的。这是每天。这个西汉的。睡觉都不离身的吗？不离身。不离身。洗澡的时候呢？这个是西周的这个玉雕。啊。看看啊。洗澡的时候脱不脱？洗澡的也可以不脱。但是天凉了就脱一下，因为这个绳子。这个可以摸吗？可以吗？哇！还有更贵的东西，还藏着啊？有，我拿点东西，那怎么行啊？是吧？啊，这个呢，你就这个藏。是啊，您不嫌重啊？不嫌重，这个宝贝。这么多东西。这个东西呢，要么这个东西你小件了，这条链子呢，它是那个乾隆年间的那个衣钵，这个是佛的九阳天珠。都是民间艺术，这些都是古的吗？古的，这个汉朝的这个比较代表雕刻。雕刻，因为好像这个雕刻，你看这个线条啊，它是像两刀就跳过去的，哦，很简单的，两刀就过去。已经磨的已经差不多了。它没有磨过，但是它只不过这个是青玉，青玉都没有磨过，它保持得很完整。如果你用放大镜放大几十倍，它也看到那个雕刻。朱耀龙可以说是一位多才多艺又爱好广泛的艺术家。可是为何在广州庙会上他只为人们展示了刻扁这项技能呢？他说他希望通过这样朴实又敦厚的敲击声，能够先吸引更多的人对传统文化和手工艺的关注，再让人们一步步深入了解，这样他才能将自己一身所学代代相传下去。无论是传承70年的牛杂店，还是热衷研制美食的阿娥，再到多才多艺的朱师傅，我们都因为这些寻常的声音而被吸引，这些声音引领着我们逐渐地了解广州，了解越秀，也让我们知道这里还会有更多有趣的声音等待我们去发现。虽然我们的摄制组只停留在越秀区短短几天的时间，但是却让我们对广州有了不一样的感受。我们没有想到在这样一个繁华的大都市里，还保留着这么多的老传统，同时还有这么多坚持传统、传承文化的广州人。那如果你有机会来到广州，来到越秀区，不妨和我们一样，一起去寻找那些就在身边的民间传统吧。好，今天节目呢就到这里了。如果您想了解我们节目的更多内容，请您关注我们的官方网站农事网，以及农事网的官方微博、微信、移动客户端。郑国有多奇，乡土告诉你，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最长的元宵节上有哪些新鲜事儿？火爆的巡游队伍，轿子用火烧，切块的甘蔗堆成塔，普通的萝卜变花灯，童子汤焖猪蹄儿真的是难以下咽吗？一个铁炉里真的会有最真实的火树银花吗？乡土带您走进福建省莆田市，去看看那里近一个月长的元宵节。请收看下期乡土，莆田人的狂欢节。